帮你小心你好好奇。哇，朱妮朱妮，快点，没时间了，快换上泳衣去玩吧。来啦，哟吼便便的味道，水里有便便的味道。谁？是谁？是你，托尼。水里有便便的味道。去皮去皮去皮去，地球他说好痛呀。去皮去皮去皮去，我们来保护它。我也不是从一开始就是这样的，我是小小水滴。有梦想的小小水滴，水滴水滴小水滴，我穿过那云层，变成雨滴滋润大地，滋润着大地，万物让一切变得有生机，变得有生机。我的梦就是让地球变得更加美丽。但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？因为有害气滴剂，动物们的粪便，农场里的化学肥料，还有工厂的水排到河里，被污染的水，脏脏的水，被污染的水，脏脏的水，让我们一起一点点的减少污染水资源的垃圾和废水。我们去海边看看吧，说不定那里会不一样呢。真的吗？我是小小水滴，有梦想的小小水滴，我们向着大海去探索大海的秘密，大海大海的秘密，海里有许多生命，也有许多梦与希望，梦与希望。我的梦就是让地球变得更加美丽。看来大海也很脏，因为废弃的塑料，养殖场的垃圾，被扔掉的渔网，还有石油泄漏流进海里，被污染的水，脏脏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！你们知道吗？水覆盖了地球表面的75%左右呢。但我们能喝的、能用的水，只有其中的1%呢。因为大部分的水都是海水。想要维持生命，水是必不可少的，所以我们需要保护水，不让它变脏。洗发水、护发素、洗涤剂等，只在必要的时候少量使用。用天然香皂或小苏打代替化学洗涤剂会更好。食物垃圾也会混入生活污水中，让水变脏呢。所以我们要盛适量的饭菜，不要剩菜剩饭。去野外的时候也不能随便乱扔垃圾。每当下雨的时候，路边的垃圾就会和雨水一起流进河里，让河水变脏呢。珍惜水资源，保护水资源不被污染。让我们一起努力吧！啾比啾比啾比啾，订阅和点赞。